低压高，吃降压药降不下来，这背后可能躲着一个病。我不说，大多数人根本意识不到。一个视频，专业的内科医生给大家提个醒。我今天要说的这个病呢，就是打呼噜，医学上称之为阻塞性睡眠暂停综合征。你可能想不到，1.76亿中国中老年人存在这个健康问题，而高血压和打呼噜又狼狈为奸，时常同时出现。咱们国家2024版中国高血压防治指南就指出，打呼噜的人当中80%合并有高血压，而高血压患者中50%有打呼噜的现象，而最难治疗的难治性高血压当中70%存在打呼噜。可见打呼噜不重视，早晚会发展成高血压，尤其是低压升高明显。而高血压患者如果不重视打呼噜，你吃再多的降压药也可能效果不好。其实打呼噜也就是医学上说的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是一种以睡眠时反复发生上气道塌陷，引起夜间间歇性低氧和高碳酸血症为特征的睡眠呼吸紊乱。有这种疾病状态的人时常感到睡眠不解乏，白天觉得累。其实它是一种疾病，长期不控制会导致高血压等慢性疾病，尤其是低压升高，吃降压药效果也不好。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办呢？专业医生遇到这种情况，一般建议患者先到呼吸科或者耳鼻喉科做一个叫多导睡眠呼吸监测的检查，通过这个检查进行诊断。而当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诊断明确之后，这时候会在医生的指导下选择适合自己的治疗方案。这里要特别提醒一下，现阶段对于很多诊断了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人来说，医生可能会建议使用持续正压通气治疗机进行治疗，也就是老百姓常说的睡觉带呼吸机治疗打呼噜。很多人一听呼吸机就误以为这是重症监护病房里用的呼吸机设备，其实并不是。这类呼吸机的核心原理是在患者睡眠过程中，通过一个面罩持续向上气道输送有一定压力的气体，相当于用气体压力把原本容易塌陷的上气道撑开，防止其在夜间反复塌陷堵塞，从而保持呼吸通畅。这种方式能显著减少打呼噜或者说打鼾以及呼吸暂停的发生频率，是目前国际上治疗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标准方案之一。建议大家在医生指导下尽早开展规范治疗，免得小病拖成大问题。这就是今天张大夫想要给大家提醒的，希望这些知识能够帮到更多人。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还不错，也可以多转发多点赞，让更多人受益。